这栋七层小楼在20年前就价值10亿，里面一个音响能换2辆宝马。很多朋友都知道厦门有一个当年名震全国的红楼，但是很多人没有见过。今天阿远就带您去看一看这座神秘的红楼，走吧。这个就是90年代享誉全国的红楼，别看它外表普通，当年里面可是金碧辉煌啊！别看它只有七层，在20年前就价值10亿。这七层小楼每一层都有什么样的功能？我们去看一看，还能不能进去？走。它一楼以前是一个接待大厅，一进门两边都是标准的1米7的大长腿啊，个个都是肤白貌美。二楼之前是一个餐厅，一共有4个房间。如果说你是远方来的客人，想要吃家乡的味道，红楼的老板会提前把当地最有名的大厨请到这儿，让你在异乡也能吃到家乡的味道。三楼是一个桑拿房，酒足饭饱以后是不是要上去洗个热水澡，蒸个桑拿，特别舒服。那每个单独的房间里面都有进口的双人按摩浴缸，还可以调控角度的双人按摩沙发。四楼是酒吧和 KTV， 里面的音响设备都是采用国际进口的著名品牌，一个音响在当年能换2辆宝马。每个包厢里面还有一个舞池啊，可以在一起跳舞，旁边还有端茶倒水的服务生，据说都是经过精挑细选的。五楼是客房，酒足饭饱以后总归要休息的。六楼据说是豪华的总统套房，让你享受更高级的服务。七楼就是红楼老板的私人办公室，据说里面的马桶都是那啥打造的，但是现在已经是过往云烟了。如今的红楼是一个营业厅，怎么关门了？之前这里是可以进去的，然后通往2楼、3楼、4楼。那没关系，关注阿远，下个视频找人打听一下能不能开门进去，带大家看一看。